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Tank，欢迎来到我的 Y 视频道。这把可创 Q1 Pro 紫色是我目前体验过可创他们家配置最高的一把键盘了，FR4双兼容定位版，量产键盘中少有的紫色搭配，而且还是一把双模铝头头。这次轴体方面也做了升级，可选凯华的制东和 TTC 钢铁。我手上的这把样品是制东版本的，键盘出厂状态是没有加任何声音包的，先给大家听一下打字音。可创的这个成品的大件有点杂音，我自己也使用制东轴体验了一阵子，个人感觉体验大动的轴还是不太适合高强度的 CSGO 或者 MOBA 类游戏，手指会略微有些痛。个人建议还是选钢铁轴版本比较好。可创一直以来的祖传就是需要加声音包。那我们下面给这套紫色的 Q1 Pro 做下升级，添加上官方的声音包，看一下表现如何。拆解和之前基本上大致一样，具体的细节可以参考我之前的视频。记着一定要关闭电源，拔掉蓝牙天线的延长线，以及拆开这个分离小板。加升级包的时候，从配件盒里记得拿出出厂没有贴的垫片棉条，加上 POLO 夹线棉轴下垫底棉。底棉这部分和之前一样，因为做了天线的延长线，所以需要把这个天线从底棉中间的这个孔位插过来，就跟穿针引线一样。卫星轴方面我不打算折腾了。其实从拆解来看，FR4定位板上有一些油渍的，其实他们出厂大件润滑油给的其实不少了，挺有诚意的。不过不知道为什么还是有钢丝印。轴体方面，我不再用制动轴，前面也说过理由了，所以我换上了他们可以选的另一款轴体，也就是 TTC 的钢铁。下灯位配带有导光柱的轴体确实蛮亮的。TTC 最近除了钢铁轴之外，其实还有一套破木外壳的轴体，没有上量产键盘，单独开团买 Hex 轴。我之前的那把可创墨金配色的 Q1 Pro 用的就是 Hex 轴，刚好这两把键盘套件一样，就是定位板有些不同。待会可以给大家听一下对比。Hex 轴和钢铁轴的区别在于，钢铁轴做了缩小弹片，可以减少一定的处理杂音。轴心方面，钢铁轴是改性 POM，而 Hex 轴是 POK 的韧性会更好一些。触发压力方面，Hex 轴的触发压力是50克，压力比较大，触发行程也是经典的2毫米触发行程，适合不太需要轻压力轴、喜欢线性轴的码字用户。钢铁轴触发行程是1.4毫米，属于类银轴，更适合游戏玩家一些。虽然都是22毫米的加山弹簧，不过钢铁轴是单段弹簧，而 Hex 轴用的是双段弹簧，回弹更有力，反馈更足一些。最后最大的区别，钢铁轴的针脚是一铜一银，而 Hex 轴都是2个银的，肯定相比之下 Hex 轴更加耐用。因为我刚好都是用的 Q1 Pro 搭载的2款不同的轴体，给大家来听一下打字音，作为参考。相比之下，搭载 FR4定位版的 Q1 Pro 紫色打字音更加干脆一些。上了钢铁之后，
仍然有麻将音的效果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冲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是探探，我们下期视频内容再见。